Hello everyone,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Today's story is about Yue-liang-po-po. 夜深了, 大家都睡了。 小兔跳下床溜出了门, 它要找小青蛙玩。 小兔不想让月亮婆婆知道它是偷偷溜出来的, 所以跑得飞快。 小兔跑累了, 在树下喘着气。 月亮婆婆问, 孩子, 这么晚了, 你上哪儿呀? 小兔只好老实交代了。月亮婆婆便抱起小兔，听青蛙们在湖里唱歌。 每朵睡莲上都停着一只萤火虫，旁边的青柱们在咕咕地唱着。小兔玩累了，月亮婆婆又把它送到了家门口。 我们不要像淘气的棉宝宝，晚上溜出去玩，家人会担心的哦。月亮，月亮。 偷偷。 偷偷喘着气，喘着气，老实，老实，唱歌。 唱歌，颂，颂，淘气，淘气，淡心，淡心。 Thanks for watching. Don't forget to like, comment, and subscribe.